一阵强风呼呼吹过，货柜就像骨牌一样全都掉落，13级阵风威力惊人。哇，没路啊，这边也是。 重回现场，高雄港附近的路全部都被货柜阻挡，开到哪里都不通。货柜场堆满了许多货柜，而且呢叠了6层高，其中有许多货柜呢是直接砸往道路上。而这长是40尺，高度呢以我160公分高的高度呢，它是我的2倍。可以看到，光是这空货柜没有装东西就有3吨半重，重力加速度砸下来相当惊人，而且呢是占据了一半的道路。货柜重达3吨半，居然就这样被强风吹落，占据了马路的一半，附近居民吓坏了。没有，去年也没有啊。哎呀，去年都没有动啊。尾后看到一卡伊砰砰砰出来，讲一直撸落来。那嘞，ending 呀。货柜散落一地，景象惊人。而当时停靠在岸边的邮轮，也因为疑似绳索断裂，离岸边越来越远。哎，这弄的回下嘛嘞，这走弄鱼袂爱平，这种鱼袂掉啊。 一旁的民众紧张的怕船飘远，没有想到高雄在下午竟有这么大的狂风暴雨，民众惊讶从来没有经历过，真的是吓傻了。记者黄佑阳、齐浩、赖碧香高雄报道。